鸡来了，DVD 老鸡来了。很多人在问主灵的书文要怎么报名，要准备什么东西呢？你只需要填几个资讯哦。第一个，阳间代表人的姓名、出生年还有地址，以及主灵的姓名、关系、称谓、出生年跟领收方式，不用担心流程，我们都会协助你的。